时刻泪崩塌。
面孔，各位见。对，那从这边开始自我介绍吧。大家好，我是狮子 NPC 的杰西。杰西。大家好，我是狮子 NPC 的小杨杨纯。杨纯。大家好，请最后再喊出我的名字吧，我是狮子 NPC 的娜姬。娜姬。大家好，我是狮子 NPC 的小杨。小杨。大家好，我是狮子 NPC 的滋滋豆豆。NPC 的帮我摇摇摇摇摇摇，其实就我这首歌，我唱反了。对，那让台下，那你们唱吧。让我们看到很久没见的人，不知道有没有忘记老师这堂课，让我们开始复习吧。
好啦，那我先请我们的摄影老师来给我们拍一张最后的一张大合影，好吗？对的，那是不是今天最后一次名字？让我再听。